各位观众，持续带你来关心呢台东地区目前现在的天气状况。那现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呢，就在台东地区的太马里乡的这边，可以看到现在的风势跟雨势还是相当的强劲。那据我们了解呢，刚刚呢洋流台风已经在稍早下午1点多的时候呢，来正式登陆了这个台东地区的太马里乡这边，可以看到像现在呢，这个风势跟雨势都相当强劲，所以呢，记者是有点站不稳的情况，因此提醒民众呢，这个风势是不容小觑的。那也可以看到呢，其实沿途呢这个路旁的招牌以及这个路牌呢，都不敌这个强风的吹袭是陆续来倒塌的。可以看到呢，透过镜头眼前的这个铁皮的铁支架的招牌呢，在稍早的时候呢，是被这个强风所袭击，因此呢来倒成一片那可以看到，不止这个招牌，其实还有那个路牌的部分呢，也是不敌洋流台风带来的强烈风势都倒成一片了。那也提醒民众在洋流台风登陆了之后呢，还是不可以大意因为它现在呢扎实的这个台风的这个云系呢，正在影响这个台东地区，因此可以看到呢，现在呢现场是不排除掀起11级甚至是12级以上的这个阵风，那甚至这个雨势呢也是相当的强劲，人呢站在这个路上呢是完全没有办法睁开眼睛，甚至是正常的这个来行走的。也提醒民众可以看到呢，沿途呢其实都有这个路树甚至是招牌来倒塌。那也提醒民众现在台东市区里面也同样就是被这个强风以及豪雨呢袭击倒成一片。提醒民众，今天停班停课的状态，在风雨这么强劲的状况之下，是千万的不要出门。那在稍后呢，这个洋流台风呢，还是会持续的来影响这个台东地区。就看呢，稍晚的时候呢，是要从哪一个地方预计是从这个南台湾呢来出海，才会比较减缓这个风雨的状况。以上为您掌握在台东的最新消息，先镜头转棚内。